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玉芳，欢迎大家收看《生活智多星》。如果睡觉打呼呢，自己可能是听不到的，但是如果是枕边人打呼，你可能会很生气。关于打呼的问题，到底该怎么治疗呢？赶快来请教今天的两位专家。首先为您邀请的是我们国泰医院耳鼻喉科医师方丽娟方医师。主持人好，大家观众好。还有我们的牙医诊所的院长赵哲阳赵院长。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两位。真的很想跟大家分享这件事情，因为像我自己睡觉，我以前一个人单身的时候，我怎么会知道我会不会打呼呢？结婚以后，我才发现原来我也会打呼。像昨天晚上半夜2点，我突然惊醒，原来我老公把我摇醒了。他就说：“老婆，你打呼了。”然后我就说：“哦，好，对不起啊。”然后我就睡，我就因为你知道人已经醒了嘛。然后我老公打呼，我就听到了。一个晚上我踹了他7、8次，他就说：“哎，我才把你摇醒一次，你一个晚上踹我7、8次。”所以我们2个人现在就每天都在抢着说，那个看谁先睡着，先睡着的人先赢，是不是这样？两位都常遇到诊间会有病人跟你们反映这种事情吧？这倒蛮长的啦。对啊，算蛮长的，因为我本身在看睡眠呼吸中止的门诊，所以其实门诊大部分来的病患啊，其实主诉都是。我老婆说我晚上睡觉会打呼，所以变成说，其实打呼它是一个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的症状呐。那刚刚主持人有说到说，那打呼是不是就是只是吵到枕边人而已？其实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说，其实打呼跟呼吸中止，他们不是画上等号的一个东西。可是打呼是一个警讯。如果说一般来讲说我们会打呼啊，其实就是我们在睡觉的时候，空气啊从我们鼻腔进入到我们的呼吸道，经过我们的软腭啊、舌根啊跟会厌软骨，在进入到我们的气管之前这一段空间啊，因为我们在睡着之后啊会放松的时候，这些软组织它都会就是往后稍微放松，会让这个空间变窄。所以空气在经过这些空间的时候，让旁边的组织震动。打呼就是这样子产生的。所以如果只是一直的打呼，没有所谓的终止，就是打呼打一打会停住没声音的话，其实大部分还是属于一个呼吸道狭窄的症状，而不是说真的有那种呼吸中止的状况啦。可是如果是那种打呼打一打会突然间没声音，通常都是几十秒，然后突然间又很大声，那把老婆吓醒的那一种，或者把自己吓醒的那一种，那种可能就是真的要提高警觉，看看是不是要到医院去做个检查。我直接示范给大家看啊。我们听你的声音是。一般病人啊打呼，你就听到这样，就会有一个，可是他突然就停住了。这时候他呼吸停了，因为他二氧化碳浓度低了。他突然他会，突然很震惊这样旁边的人也会吓一跳。这时候突然80分贝、90分贝的这个鼾声起来，其实你就要警觉，他刚刚其实是没有呼吸啊。所以长期以往对他身体影响就会很大。这影响都非常大了，对不对？我们今天就要好好讨论。我们刚刚提到说，那枕边人打呼这件事情，你知道，就是这个前英国首相丘吉尔是出了名的会打呼。听说他刚结婚的时候，丘吉尔夫人真的吓到落荒而逃，但后来也就产生免疫。可是我相信有很多人是没有办法克服鼾声，枕边人打鼾太大声的。我真的有好几次心里想，我要搬出去住。所以会不会你们常遇到就是他们来客诉这个枕边人打呼打得太严重，很想离婚的，造成这种后果的有吗？基本上我门诊里面会分成2种族群，其实大部分来的主诉就是打呼。那打呼我都会问病人说，那你的打呼是吵到谁？因为绝对不是病人自己觉得打呼太大声，吵到自己，对，绝对不是。然后他通常就是几个选项，一个就是年轻的，就是吵到女朋友啊，那个刚结婚的，就是我老婆说我再不去来看医生的话，我就要去睡客厅了。对。那再来就是年纪稍微大一点的，就像刚刚主持人讲的，就是老婆已经踹到他快掉到地板上去了，他只好来看医生。所以其实这的确就是目前我们门诊常遇到的，就是你说病人的主诉啦。那一般来讲说，其实这个问题的确是困扰着，其实一般民众里面大概50%的人会有打呼的问题啦。那很高啊。对，那我们医生的责任其实就是在找出说这50% 里面的
病人，他到底哪一些是需要积极治疗的？那所谓积极治疗，就是他有呼吸中止。那因为我们一个人啊，人的一生一天里面大概其实8个小时，就是1/3的时间在睡觉。如果这1/3的时间睡觉的时候，他就是像刚刚赵医师表演的那样子，就是不停的中止，然后缺氧，其实长期下来对他的整个心肺啊跟身体健康是造成很大的一个影响的。所以要问一下赵医师啊，就是您今天请您来，就是我们听说呼吸其实跟我们牙齿也有很大的关系。哦，所以一般来讲哦，刚刚那个主任哈有提到，就是说这个打鼾就是这个舌头哈后面的这个呼吸道太窄。那其实舌头它常常会有一个问题，其实嘴巴如果太小的病人，特别是有一些小下巴的，像我小时候就是小下巴，为什么？因为小时候我们家从花莲搬到台北啊，我哥哥姐姐没有吃到面包，哎，我都吃到；我哥哥姐姐没有抱奶瓶，而且我都抱到，所以我从小很少咬，所以嘴巴比较小，其实也是一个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高危险群，这样。哦，真的啊？是的，所以牙齿小也会吗？牙齿小的话，通常就是说有些病人他先天缺牙，有学术报告告诉我们，先天缺牙，或者说他牙齿有一些特殊性，真的比较局部几颗比较小颗，甚至于说12岁13岁拔牙的，他嘴巴就变得比较小了，他就比较有机会出现这些大家比较不喜欢的打鼾，甚至于睡眠呼吸中止的症状。所以赵医师说，根据你的脸型还可以看出来你会不会打鼾，是不是？还有造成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们来看什么样的脸型最容易造成睡眠呼吸中止。刚刚您提到的小下巴，双下巴也会哦，那是短抠以后才会还是？其实双下巴也代表他的舌根已经掉下来，除了肥胖的因素之外，所以一般来说我们看到小朋友他黑眼圈，对。我小朋友都黑眼圈，然后嘴巴的嘴角都是往下垂，对，他常常不自觉嘴巴开开的那你再仔细去注意他的动作啊，他嘴巴开开的，他眼睛憨憨的，脸窄窄的，可是他嘴巴闭起来，他都喜欢做这个动作，对，下巴会皱着，对，那我们还遇到那父母亲他都很客气的，他都讲话都很客气，小朋友也会不自觉就是缩着下巴，这种下巴比较小的，因为下巴跟这个舌根它是一致的。如果你下巴小的时候，你舌根就会往后下方去掉下来，那这时候他呼吸道通常会比较窄，所以一般我们治疗把下巴往前去做移动，就变成说我们常常去做治疗的一个重点。然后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是鼻子窄窄的，你看他鼻孔就窄窄的，鼻孔窄窄的，鼻孔窄窄的病人，这样不是好看哦。鼻孔窄窄，我们当然是希望山根就说这个鼻子的山根要出来，对，要鹰钩鼻，对不对？可是实际上我们在台湾很多小朋友，他鼻子窄窄的，他其实上面的骨头是往后转，所以他的山根这边是塌的，所以他是鼻子窄，但是山根塌着。所以这时候他的这个鼻子周围的骨头其实都是狭窄，所以他通常鼻子不好之后啊，你就会发现说，他的这个眼下方静脉就是说他这个静脉回流到这个静脉窦的这个功能就会变得比较差，所以鼻子窄，所以同时会有黑眼圈。那鼻子不好，他只好用嘴巴呼吸啊，所以你会发现他的嘴巴都开开的。那嘴巴呼吸久了，这个舌头啊，为了让嘴巴可以维持这个气流的通过，所以你就会发现呼吸道也会变得比较窄。光是开嘴巴就有学术论文告诉我们呼吸道就会变窄。那你就去注意这打鼾的病人晚上睡觉是不是也是嘴巴开开的？真的，我看起来我的小孩都有这件事情所以他们都很容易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代表你太疼他们了，吃太精致的食物，要让他们咬。没有错，咬芭乐之类的，芭乐恐怕都还不够硬甘蔗煎饼现在很少看到有甘蔗所以你看我们病人就要想办法去买甘蔗，还是买得到真的因为它练习起来比较便宜。所以成本比较低，但是效果比较好。而且甘蔗有个好处，你不可能吞下去，你有没有确实把食物咬碎？它必须吐出来，家长可以检查得到。原来是这样。那这张图就比较针对大人的部分啦。那因为大人的话，我们刚刚讲到说，呼吸中止它其实就是上呼吸道这个地方，睡着了之后，整个空间变狭窄，所以如果颈围大的病人或者是颈围大的民众，其实你不要想说，这是福相，不是，因为
这边厚不代表说是皮肤厚，其实大部分都是皮下脂肪太厚了。所以当你这边脂肪太厚的时候，睡着了之后，因为呼吸道放松，所以它整个脂肪就会往内挤压，让呼吸道就会变小。所以这样子其实通常看到脖子粗的，然后我们都会问一问，病人。你晚上睡觉会打呼吗？大部分80%以上其实都会有打呼跟呼吸中止的病的状况啊。对，因为我有时候没有办法判断打呼还是他只是呼吸声沉重，你懂我意思吗？比如说这种声音还是一定要到这种声音才叫打呼。应该是说2个都是有问题的。当你呼吸声就是呼吸通过一个通道，它不顺的时候，它就会发出声音，只是那个频率。那有的时候频率像刚刚赵院长他表演的那个，就是频率非常高的，那很吵。可是另外一种，就像主持人刚刚讲，他是呼吸声很重，那个有的时候其实是更严重的，它就是就是整个呼吸道。无时无刻都是狭窄的，所以它通过的时候没有办法让旁边的组织有太多的震动，所以它打呼声不会太大声，可是都是很沉重。有的时候它会停止的时间甚至会比别人来得久，就是大概可能30秒到1分钟完全没有呼吸，然后突然间又会很大声。所以其实只要睡觉的时候啊，呼吸有一直长时间有声音的话，其实我们都建议就是要去给医生做评估啦。那尤其是小朋友的部分，因为小朋友还可以就是去做矫正，就矫正他的口呼吸啊，矫正他的过敏啊，让他不要演变成大人。因为其实每次大人来到我门诊的时候，其实我们也是真的也蛮困扰的，因为对于他们来讲说这个东西已经形成了，所以变成说没有办法像小朋友一样，我们可以在及早治疗，就是早期介入，让他不要变成爸爸以后那个样子。真的对，而且你知道小朋友如果他这个呼吸有打呼的问题，你不要以为那是好可爱，事实上对小朋友不良的影响。来看一下。很可能他会注意力不集中，还容易有过动的现象。他的肠胃功能一定不好，他可能有过敏、异位性皮肤炎，还有气喘的问题。身体一直长期处于慢性发炎的状况，而且夜间可能会尿床。还有重点就是长不高，记忆力跟学习成绩不好。你看这影响他一辈子，对不对？好，不管是对内对外都有不良的影响。那到底该怎么办呢？我们先休息一下再回来。好，所以现在为什么大家都说现在小朋友问题越来越多？事实上，可能从他的睡眠的时候的状态就要来分析了，对不对？我们刚刚提到说，小朋友如果打呼的话，很可能有注意力不集中跟过动，所以这在临床上也常遇到。常常就是妈妈她就会带小朋友来，其实现在就是小儿科医师他对这一块也是有很高的警觉啦。那小朋友在学校被老师怀疑说，他是不是有过动的问题？那因为过动症不管是对于爸妈还是小孩，其实就是一个就是负担很重的一个诊断啊。所以我们在给予这个诊断之前，其实都会去排除其他的因素。那小朋友的睡眠呼吸中止，它其实就是跟过动症有很大关系的一个毛病啊。因为他晚上睡不好，他跟大人不一样，大人是晚上睡不好打鼾、呼吸中止，白天会打瞌睡。可是小朋友的表现是反过来的，他因为睡不好，所以他白天他专注力就不好，在上课的时候，就是老师常常都说他都不专心，然后很容易过动。你会发现说，我的小孩怎么都好像都比别的小孩来的，就是就不乖，然后在学校老师也一直说，妈妈他好像有点过动，你要不要带去看医生？所以这一群小朋友啊，其实很大一部分啊，我们去做检查跟做诊断之后，发现说他其实是有呼吸中止的问题。那呼吸中止在小朋友身上其实常见的，第一个当然就是鼻子的呼吸过敏的问题啦。那另外一个常见的当然还是就是我们所谓的扁桃腺肥大跟腺样体肥大的问题。那临床上爸妈或者老师可以观察的，其实就是刚刚有讲到的
小朋友都嘴巴开开呆萌脸的的，对他真的不是因为说可爱，他口呼吸这件事情是真的，就是我们要非常去警惕的。那我们临床上其实就遇过不少的个案呐，我们就是去治疗他的鼻子过敏啊。那如果真的扁桃腺非常大的 case， 我们就把他扁桃腺做摘除的一个手术。那做完之后，其实就是病患啊、学校啊、家长啊，对于这个小朋友的表现啊，包括说功课啊、专注力，其实都有很大的一个正向的回馈。说，妈妈就会说，哦，老师说他变乖了，专注力变好了，甚至学业成绩变好的都有。所以这一块啊，就是还是有很大的改进的，对不对？对。我也有一个小朋友哈，他大概国小1年级的时候，老师就受不了啊，一直把爸爸妈妈叫来学校，说我最害怕了。这弟弟实在是大家管不住哈，会影响到同学嘛，爸爸妈妈也很辛苦了哈。因为那时候因为是朋友，那朋友的时候他就跟我提到一件事，说，奇怪，他们家的小朋友晚上也都不想睡觉。我说怎么可能呢？你白天玩得那么疯了，晚上怎么会不想睡觉？就我后来发现是小朋友他没有办法躺着睡觉，他就想办法把棉被叠成一座山，对，他就坐着睡觉。后来才发现说，哇，严重的扁桃腺肥大。那这时候我是牙医，我就帮他做牙弓扩张，就跟主任刚提的一样，小朋友的这个精神变好了，到国小3年级还可以去参加朗读比赛所以这有时候很多，对，所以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真的是目前一个蛮大的问题的。对，好，还有当然打呼的小朋友很可能也有肠胃功能不佳，是指便秘吗？还是指腹泻？通常就是说胃酸逆流的问题因为看起来是打呼，它打呼其实空气就已经在咽喉这边啪啪啪啪啪啪，它空气其实不容易吸下来的时候，有时候这个胃酸就反而被倒抽上来，所以有时候会有这个胃酸逆流的问题。而且这些小朋友很容易过敏、异位性皮肤炎跟气喘。换句话说，如果有这些症状的小孩，要回头来看他的睡眠状态。没错。对，就是因为现在你说没过敏的小朋友，其实真的很少了。那到底这个过敏是不是已经有影响到他睡眠，有影响到他睡觉的时候呼吸？这是我们做家长、做医生是要就是在临床上要很谨慎去做评估的一件事情。甚至于我们现在做矫正我看看他牙齿一旦真的那么乱，嘴巴那么小。我大概也会先考虑转到这个耳鼻喉科或者小儿科睡眠中心去做一些检查。哇，这比例非常高8、9成几乎都有这样的症状，就是气喘、过敏、异位性皮肤炎。几乎你看齿列不整，几乎都好像这些症状几乎都有。那长不高，还有一个小朋友，他到就说这个呼吸道扩张了，哇，他就那一年长高快要15公分，妈妈吓一跳说：“快点，我带去。”我小孩好像也有这种问题耶，所以他的记忆力跟学习成绩不好，因为他根本没办法专心。对，因为他没有办法进到比较深层的睡眠。那深层的睡眠大概是说你睡着后半个小时，他要睡得很沉。那看起来开始打呼了。可是实际上他没有办法进到所谓的慢波睡眠。可是这慢波睡眠刚好是生长因子分泌的这个时候，所以说这个小朋友如果一旦打呼，你其实就是要有一个警觉他除了一些症状之外，他的生长发育恐怕都会有一些问题在。好，所以其实打呼这样看起来的话，不管是对小朋友或是对大人来讲，这个对身体健康影响都很大。有一个调查显示出说，如果长期睡眠有打呼的人，他将来罹患恶性脑癌的风险比一般人大了1.47倍。那过去国内外有很多人呢研究来证实，有睡眠障碍的人，他得肝癌、得乳癌的风险都比较高，是这样子吗？对，因为这个疾病啊，虽然说是发生在睡觉的时候，可是睡觉的时间就是占了我们人生的1/3啦。那这1/3，如果说你处于一个严重的缺氧，那缺氧的时候，其实心跳会加速，所以也会造成所谓的自律神经失调这个问题啦。那这个东西长期下来的话，其实就像刚刚提到的说，它是会造成整个身体的一个慢性发炎跟慢性缺氧的一个状况。所以对于一些像发炎的疾病啊，甚至癌症，它不是直接的一个关系。可是当然，身体处于一个慢性发炎的时候，你整个身体都会出状况了。所以相对的一个大型的统计上来讲的话，其实各方面的癌症其实都会比例会比一般没有呼吸中止的人来得高的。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但是你不治疗，会有什么后果？这是最近的一个新闻3月份才发生的。有一个39岁的男子半夜打呼，他不去治疗，结果他因为呼吸中止症中风了。他才39岁，呼吸中止症为什么会造成中风呢？
因为主要还是低血氧啊。他呼吸中止的时候，这时候他身体的含氧量降低。那一旦含氧量降低，这血管的内皮啊，它的这个就会有一点，就是说它就会变得比较紧绷啊，哈。那它的这个大脑的氧气不够的时候，这时候它的颈动脉会必须要加压，加压想办法让血打到脑部，那这等等原因就会造成这个中风比例就非常高啊，不只是中风啊，还包括好多脑部的疾病啊、失智啊。那中风目前来讲啊，最近这个学术期刊啊，哇，好几期都一直在讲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跟中风的相关性，所以大家不要忽略，觉得说不过就是个打呼嘛，结果你看真的很严重，对不对？那我就在想啊，所以会不会是因为年纪渐长，体重渐增，然后就更容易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呢？但肥胖是一个关键因素哈。肥胖的话，我记得就是说，包括小朋友跟大人，不管是这个嘴巴小不小，你只要肥胖，几乎就是一个关键因素。对啊，因为肥胖我刚刚讲了，就是这边脖子很粗，对，脂肪都堆积在这个地方就会。那年纪也是，因为其实会呼吸道会松弛，就讲白一点，就是像皮松掉一样。所以变成说，随着年纪啊、地心引力啊，所以包括说为什么我们现在提倡一些舌肌运动，其实就是目的要去训练我们的呼吸道的肌肉，让它不要松弛。所以女生的话，其实女生在50岁以前啊，打呼跟呼吸中止的比例没那么高。可是过了50岁之后，来看，我快了，过了50岁之后怎么样呢？就是来我门诊，其实大部分都是40岁到50岁的男生比较多。那女生她大部分都是45岁之后开始停经，荷尔蒙出现变化的时候，因为荷尔蒙出现变化的时候，其实软组织就会松弛啊，所以女生这时候就会出现说，睡觉会打鼾，然后会觉得好像睡眠品质受到很大的影响。那这时候她就会来找我们说，我开始出现打呼的问题了。所以女生比较吃亏的一点就是跟荷尔蒙有很大的关系啦。所以比例上就是女生在45岁之后比例才会上升，45岁以前其实男生还是占了居多。可是我们现在遇到的小朋友啊，你就会发现哦，刚刚主任特别有提到，小朋友用嘴巴呼吸哦，这口呼吸就是等于是小朋友打鼾的代名词了。他只要用嘴巴呼吸的习惯，那几乎跑不掉啊，几乎就是会打呼。那可是他为什么嘴巴呼吸？一定是鼻子就不通。所以我们每次希望病人呢，去练习用鼻子呼吸。然后如果他可以用鼻子呼吸，慢慢贴嘴巴，他就可以去改善这个打鼾的问题。但是为什么会鼻子就特别窄？其实这个鼻子窄啊，鼻子就好比是这个2楼的2楼，那嘴巴口腔是1楼。那如果你从小都吃软的，吃软不吃硬，抱奶瓶，或特别是抱奶瓶啊，学术报告告诉我们，他脸就会变窄。那你1楼变窄，那你2楼就跟着窄，所以你就会有容易鼻塞、过敏。那你鼻子一旦不好的时候，如果你赶快去给耳鼻喉科处理，那也许他可以尽量不去用嘴巴呼吸。可是如果说你不管是治疗，或者是说没有治疗，你持续用嘴巴呼吸的话，这个1楼的天花板它会越来越窄。那等于是他的鼻子的功能就越来越差。那最后你就只好嘴巴呼吸。那嘴巴呼吸打鼾也会容易造成肥胖啊，会造成其他的问题。所以这个嘴巴呼吸几乎是小朋友打鼾最关键的一个问题。所以小朋友如果会打呼的话，就要叫他减肥。减肥几乎看看，如果他是肥胖的，那肥胖的话当然是靠运动。可是我们一般遇到还是先让他改变用鼻子呼吸。没错。就是从嘴呼吸变成鼻子呼吸，那这需要一些适当的训练。但是你看，他还可以拔牙矫正，就可以矫正他打呼了。没有，刚好相反。因为学术报告说，如果你一旦拔了牙齿，如果门牙往后退的量比较大，像我小时候其实是龅牙，后来我因为大学的时候在寝室跟同学玩啊，结果同学把我推倒，最后我门牙撞断。那我学长想说你以前龅牙，帮你把门牙做进来一点点，就比较不会那么不好看啊。所以龅牙的小朋友，如果你也去拔了矫正，拔牙之后把门牙矫正后退啊，这个距离越远，其实舌头就后退越多。它可能就跟这个呼吸道狭窄会有明显的相关性。所以如果说一定要拔牙，如果你是牙齿乱的而拔的，恐怕影响不大。如果你是为了龅牙把龅牙收进来的，那这时候就要稍微注意一下，不要造成了这个呼吸道的问题了。好，所以有关于这个失眠的困扰，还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讨论。
好，有关于睡眠这件事情，还是有很多疑问。比如说，大家一定觉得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所以你一定很难睡得着。但也有很多人是头一碰到枕头马上就睡着了，但是事实上他睡眠品质反而也不好。容易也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其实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啊，他常常来啊，他都会说不会啊，医生我都睡8个小时到10个小时。其实睡得越久不代表你睡得好，因为这一群病人啊，就是。他每一睡着，他呼吸道就开始变窄，变窄就开始打呼，打一打没声音的时候就停止，停止就缺氧，所以他一个晚上甚至1个小时，他可能会超过30次、40次、50次，所以表示说他每次一睡着就堵住再打开的时候，他其实睡眠就从可能好不容易深层又变浅层了，对，所以他就是怎么睡都没有进入深睡层，所以他会觉得他需要睡很长的时间，他才能够睡得饱。那这一群病人他自己不自觉，因为他怎么睡都睡不饱，所以他每次就是一躺下去就睡着，可是睡的品质就非常差，他白天会一直打瞌睡，甚至其实现在我们都会提倡说，这个疾病已经尤其是公车驾驶啊、计程车驾驶啊，一定要去筛检这个毛病，因为这是一个就是公共危险的一个东西啦。当你司机有这个问题的时候，其实对于交通安全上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危机，对危机，对。所以变成说这一群病人呢，他其实不是说会睡不好、睡不着，他很容易入睡，可是怎么睡都睡不好。所以说睡眠品质不好的人。他可能就有呼吸道的问题，是不是？其实主任就是讲5年以前的我，我那时候大概41、2岁的时候这鼻道都很窄，因为从小就是窄。那时候就变得很胖，比现在还胖那有什么特征啊？一躺下去就天亮了。奇怪了，怎么这么好睡啊？可是有个问题啊，早上起床哇，头昏脑胀。但是晚上明明那么好睡呢，到了中午又想睡。那中午又睡了之后，哇，头更昏，他搞不清楚是什么原因。然后刚好我一个耳鼻喉科医师，他就说，我是不是小心有这睡眠呼吸中止症？所以我那时候想说，我研究这个了，我自己都没有解决，所以我自己在把自己的牙床慢慢扩张之后，鼻子比较通了。这时候才会有入睡才知道躺下去是慢慢的睡着。那以前那种叫做昏迷啊，一躺下去就昏迷到天亮，头昏脑胀、黑眼圈。那小姐还误会啊，想说你晚上怎么都不睡觉，然后讲的我太太还不好意思其实昏迷没睡好，所以睡眠呼吸中止症对这个睡眠品质其实影响是非常大看似有睡，其实几乎都没有睡。对，我们刚刚前面提到丘吉尔。那个前英国首相丘吉尔，他有打呼的问题嘛，所以呢，他在睡觉的时候，他都会先喝一种酒。听说就是因为喝了酒，所以才让他打呼的问题更严重，是这样子吗？就是有喝酒跟吃安眠药，就是放松剂的病人来讲的话，其实他打呼跟呼吸中止的状况都会比没有喝酒跟没有吃安眠药的病人来得严重啊，因为他们这2个东西其实就是让我们放松，放松的时候。脑部精神放松了，呼吸道也就放松了，所以相对的就是你放松的时候，它就比较容易有阻塞的问题了。所以打呼当然也就会比较大声。好，那很多人都说高枕无忧，所以我们常看到有一些小朋友，他可能就是呼吸不顺。用嘴呼吸，所以他睡觉的时候，您刚刚也提到会把枕头变成枕头山，整个棉被垫得高高高。所以如果我把枕头垫高，是真的可以帮助呼吸吗？其实未必。你如果垫得越高的时候，其实也是在让这个咽喉气道被压到。所以你看现在的人都要看手机，每天看手机，就其实你会发现他在压他的呼吸道，其实他吸不到空气。那你同样的，你枕头垫太高。也有这个问题所以医学报告是有提到说，你如果真的要垫高，那你不能只把枕头垫高，你要把整个背部稍微往上垫大概7度到10度。那这个7度到10度是改善胃酸逆流你来整个上半身稍微往上提高大概7到10度的时候，胃酸逆流会好一点，打鼾症状也会稍微好一点，但它的研究数量还少了还没有完全整个统计学上完全有意义。所以打鼾这么样的困扰人家，我们先想问一下，那请问打鼾要怎么治疗？可以治疗得好吗？打鼾的治疗的话，其实当然第一个就是我们如果来到我们门诊的话，第一步就是要先做睡眠检查啦。我们要先看看说你是单纯的打鼾，还是说其实你已经合并有所谓呼吸中止的问题。那如果只是单纯的打鼾的话，当然
检查出来没病的话，那我帮你解决你打鼾的困扰，就是想办法就是让这些，第一个当然就改善鼻子的呼吸，那第二个其实打鼾最大声的地方其实还是我们这个软腭的部分啊，所以现在就有一些微创的手术可以针对那个部分去让他睡着了之后不要那么软趴趴的一直震动，就是感觉可以动手术的，对，然后再来。当然，对于中重度以上，就是1个小时呼吸中止超过30次以上的病人来讲的话，那这个东西会危害到他的身体健康的。那内科的治疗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氧压呼吸器啦，就是睡觉的时候戴个鼻罩，那它目的就是让你呼吸道堵住的时候，它压力把它吹开，那让你呼吸道不会有堵住，不会有缺氧的状况。所以这是内科的方式。那外科的方式的话，就是我刚刚说它是呼吸道的皮松掉了嘛，那我们就会有各种不一样的手术去帮呼吸道做拉皮手术了。那当然就是刚刚赵院长他们这边做的牙弓扩张的那个牙科治疗的话，它基本上就是把我们舌头口腔这边的空间，有时候我们常常是说，是不是里面的东西太大了？那耳鼻喉科常做的就是，比如说舌头太大，就把舌头的体积减少；扁桃腺太大，就把扁桃腺拿掉。可是其实常常我们就是在看房子的里面的时候，也要看看房子的外面，因为其实有一部分病人像小下巴，或者是牙弓很窄的，那这种病人他其实不是舌头太大，是房子太小了，所以这种病人就可能要转去给我们的牙科医师去评估看看，说他的牙弓啊，他的口腔的整个上下颚骨是不是太小？因为有的时候可能需要做一些骨头的介入治疗，才能够解决他这个问题啦。这是手术的层面，所以所以你们2位是要互相配合，对不对？几乎啊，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它真的不是一个牙科可以解决。那耳鼻喉科他们治疗大概还是大宗啦哈，因为不管是阳压呼吸器或者是说手术哈，那我们牙科大概也分2大类。小朋友当然可以把骨头扩张是最快啊，15岁以下效果都很好。那超过这个年龄，有时候也是可能会做这个所谓的正颚手术，把骨头整个就带出来。那如果说病人又不想做手术，又不愿意去，就是又要治疗，那有时候我们牙科会给这个止鼾牙套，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把下巴往前带着的一个止鼾牙套啊，稍微让呼吸道缓解啊。但是不管是什么治疗，我们遇到的问题，其实这个病人愿意佩戴这些装置的比例都不是非常高哈，10年搞不好都40%而已啊。所以其实大部分病人就说不能选择不戴啊，因为中风失智啊，或者说各种这个癌症或者说各种疾病的发病率太高了啊，你一定要去正视这个问题哈，到耳鼻喉科睡眠中心做检查。甚至于牙科做辅助治疗这样。所以如果是动手术的话，是用什么微创吗？还是动手术就会根据它的严重程度以及它堵塞的位置去做决定，说它到底它是适合做哪一种手术。所以现在我们有一个诊断的工具跟那个检查叫做药物诱导的睡眠内视镜检查。其实我们就是打药让病患睡着，然后我们用内视镜伸进去看说，它到底是哪一个部分有堵塞？那再来的话，它堵塞的状况是怎么样子？适不适合用手术的方式？当然，从刚刚最简单的有微创的，那有扁桃腺摘除，那有呼吸道的拉皮手术，那到刚刚我们赵医师讲到的，就是口腔外科，有时候我们会跟耳鼻喉科合作。就是说，一个正颚，其实叫做我们会叫它颚骨呼吸道拉提手术啦，就是把我们上下颚骨往前拉，往前拉的，你就会看到说后面的呼吸道的空间就会出来。那当然，它就是效果最好的一个手术方式啦。可是相对的也是比较大的一个手术。那这些刚刚讲的，其实都是针对大人的部分啊。所以现在其实我们很希望的是说，这个毛病到了大人，其实都是一些不可逆的变化了。那都要做一些像长期戴氧压呼吸器，或者做大手术，才能够彻底解决它的问题。所以现在我们就是很希望提倡的，就是从小朋友就开始做诊断，然后做介入，因为在小朋友这个年纪的时候，其实只要牙科医师跟耳鼻喉科医师合作，就把这一群病人提早抓出来，那提早介入的话，其实他就不用走向爸爸走的路，就是我们也不会这么困扰。说有时候病人来到我们诊间就说：“医生，我真的戴不住呼吸器。”
可是它也未必适合一些手术。那最后可能就是我们可以帮助一些像小手术，像鼻子的手术。帮助他把呼吸器带得更好，可是做的真的就是比较有限啊，所以我们现在会提倡说，早期诊断、早期治疗，就是从小孩子就开始做介入，让他不要长大变成爸爸的样子。哇，这个问题真的提早介入是对的，所以我真的很紧张。我现在就想一想，等一下就把我小孩子带去看医生。好，我们要怎么样再提早介入小朋友的治疗呢？我们先休息一下，再回来讨论。好，大家都说预防是最好的治疗，所以我们要从小孩子的时候就开始帮他们预防，他们将来会遇到这种问题，所以要怎么处理呢？其实预防哦，从出生那一刻就开始要预防哦。大家可能很难理解啊，因为其实小朋友他从一出生的时候，这个口颚结构，如果你有适当的喂养这个小朋友的这个健康的时候啊，他如果吃对东西或者喂养方式对哦，那大概身体都还蛮健康。而我们现在因为工商社会，父母亲几乎都让孩子抱奶瓶。可是抱奶瓶就会让这个小朋友的牙床哦就会变窄。所以如果可以的话，尽量出生6个月内亲喂母乳。那亲喂母乳大家听起来好像跟抱奶瓶有什么差？其实大家常常说哦，我到一个年龄了，我要为一件事情打拼，我要使劲吃奶的力气。所以其实这个吸母乳，小朋友会满身大汗。他其实舌头很努力的在往他的上颚去扩张啊，所以他上牙床扩张之后，他的鼻子功能就会比较好。第二个哦，这小朋友哦，这世界卫生组织建议哦，在6个月的时候，小朋友就要能够开始进食块状的食物。那对台湾的家长来讲是不可思议啦。在英国就5个月小朋友就要开始进食块状食物，所以英国学者就研究，为什么呢？他为什么要那么早进食块状食物？就其实小朋友没有牙齿，就是靠舌头。也是去碾碎食物，也是扩张他的牙床。所以这样5、6个月开始进食块状食物啊，之后就不要用什么流质啊，或者用泥状的食物。这样的小朋友以后就没有这个睡眠呼吸的相关症状。那其他当然就是说，小朋友到了一定年龄啊，大概2岁、3岁啊，你尽量都给他吃一些比较坚硬的食物不要都是面包啊，或者都是抱奶瓶啊，或都是用喝的啊，或者说最常在台湾遇到最常的就是爸爸妈妈出门都会带个剪刀。那当你把食物又把它剪得比较碎的时候，那这时候小朋友都没有咀嚼能力。他没有咀嚼能力，看起来他的牙齿没什么牙，可是咀嚼能力跟小朋友的舌头肌力是有相关性。如果吃得越软，舌头越没有功能，它就会坍塌在靠咽喉的位置。他鼻子如果不好了，舌头位置又错了，那这时候嘴巴一旦张开之后，他晚上保证会打呼真的，所以这个完全就是饮食习惯。我们精致化了以后，反而让我们的这个整个口腔都退化了。对，你去看看啊，现在小朋友，你看他口腔退化就吃东西吃的这个样子囫囵吞枣这吃的样子快快咬，就好像老鼠一样。对那弯腰驼背你看几乎是小朋友，他嘴巴的功能弱了，头的重量不对了，他就会开始像猴子一样身体就会，你到国小门口一看，几乎小朋友都是窄脸。对都是嘴巴开呼吸，对然后都是弯腰驼背，他其实都是从小的喂养习惯，不对了舌头肌力不够了，鼻子开始不好了，嘴巴张开了，造成很多的后遗症原来是这样，所以不要再讲究什么餐桌礼仪了，要那个要慢慢切了，这个要让小朋友大口吃，是不是？就在美国，他们为了推广，就说小朋友尽量亲喂母乳，他用一个六个月的小朋友去手抓着花椰菜，那小朋友其实就有能力用舌头把花椰菜慢慢的把它吃下去。这才是正确的，这是正常的。真的，我们跟父母的观念开始要改了。那当然，父母的表情习惯还有表观基因也会影响，也可以预防。所以我们的表情也会影响他。有一个小朋友，有一个妈妈来她就说她的弟弟的小朋友刚出生就厚道，
那我说不可能啊，小朋一友出生就厚道。我说大概6个月、7个月啊，不会再小了。他说：“哎，对，医生你怎么知道6、7个月？因为6、7个月小朋友的视觉可以辨识爸爸妈妈的表情。他爸爸疼女儿嘛，所以叫哦宝贝不，就跟他逗他就对了。那小朋友没想到他就开始每天就这样做，他就模仿，是不是？这叫镜像神经元啊。比如说我打哈欠，过一会旁边的人跟着会打哈欠，对，所以大脑会自动去模拟别人的动作啊。所以说父母亲的表情啊，常常也是一个关键。你会发现爸爸妈妈喜欢撅嘴的，小朋友就撅嘴。那如果有些爸爸妈妈是厚道的，然后你发现他的小朋友也会习惯做这个同样的表情，他这表情不得了啊，这个嘴唇的力量大概都是300克，它就足以推动牙齿哦，牙齿只要8克到10克的力量就会移动，所以我们做矫正最怕的就是这个表情也是坏习惯，那打鼾的病人我们最怕的就是常常会喜欢小朋友装，就撅住，对，然后吞口口水就这样。对我儿子就这样哎。那我们自己在牙科当然是希望说，我可以帮他把牙床去做扩张，扩张之后鼻子好呼吸，然后再开始请他含着水到运动场去走一走，每天走，慢慢他觉得可以用鼻子呼吸的时候，我们就希望他睡觉贴嘴巴。睡觉怎么贴嘴巴？用透气胶带，就是用这种类似这个透气胶带。那透气胶带的话，一般来讲小朋友都很容易，尤其是这种打鼾的小朋友都很容易过敏。所以这时候我们通常就会希望折着边边，把两边折一折。那一开始家长担心的话，你先贴一个让他习惯，然后慢慢的贴成左右各一个，然后到最后他已经习惯鼻子呼吸了，就就是培养他对，就整个贴，那整个贴硬要让他用鼻子呼吸，但是就说我相信主任也是认同要先练习。对，就是如果他有很严重的过敏的小朋友的话，当然要先让他鼻过敏的状况先治疗改善啦。因为如果说你把嘴巴贴起来，他鼻子不能呼吸的话，那也是一件不是正确的方法啦。所以为什么说你在贴嘴巴之前，其实要给医生确认过说他的鼻子的呼吸是 OK 的。所以这是我们会提倡说不要口呼吸，可是不要口呼吸，不要说一味的就是把小朋友的嘴巴贴起来，而是说先确认他可以鼻呼吸，因为有一些小朋友他长期口呼吸之后，你即使改善了他鼻子的过敏，他可以从鼻子呼吸，可是因为习惯性的问题，他睡觉还是嘴巴开开的，所以变成这种 case 来讲的话，我们就会建议说，后期就是搭配刚刚赵院长讲的，就是把嘴巴贴起来，让他把这个习惯纠正过来啦。可真的有小朋友因为这样纠正过来的成功的吗？有啊，要蛮长的时间你可以，尤其是小朋友，你有个特色国小以下，如果说他习惯贴嘴巴。你会发现他下午就不会想要睡午觉。第二天，如果他当天晚上睡觉没有贴的话，你会发现他到大概11点要吃饭，吃完饭他就瘫掉了所以这显然这个用鼻子呼吸其实才是确实有效率增加血氧浓度。他用嘴巴呼吸，血氧浓度确实是会下降，而且小朋友就变得比较焦躁过动也是一个关键原因。好，所以我们来帮助大人跟小朋友都健全自己的鼻子功能，对不对？有什么自我保健的方法呢？大量且慢的咀嚼，它咀嚼动作最重要因为你大量的咀嚼上面的骨头其实是2块，左右各1块，所以当你有在咬东西的时候，骨头是会往外侧扩大的，所以吃东西有个准则不是咬3、5下就吞，你要右边咬一咬会累舌头会把食物移到另外一边再咬，所以食物如果它不需要做这些动作的食物都太软，可是它左咬咬右咬咬，其实就是在扩张它的牙床，同时在训练他的舌头肌力。所以日本有研究一餐饭老人家如果他每一次咀嚼次数超过400下，他的这个生理年龄即使是50岁了，生理年龄还是20岁。如果说是他咀嚼次数才200下的这50几岁的生理年龄都已经到80几岁，他身体的平衡感都会不好所以大量咀嚼其实是一个最简单的动作。那如果牙弓真的太窄，你又没有想要给牙医师去帮你忙，那这时候有时候我们就会去多微笑。多微笑就是希望把颧骨拉开。那当然你看我们中医这个治疗鼻子的迎香穴都在这个法令纹这边，所以可以手压到法令纹，然后吸气的时候把这个颧骨往外拉开。吸气的时候推开，吐气放松，吸气再推开。
你会发现很快鼻子就会稍微改善哈。所以微笑呢，随时微笑，或者说用手慢慢去把这个颧骨慢慢做放松啊，这是一种我们叫做头颅骨缝调整的一个自我保健了哈，都是很好的方法哈。那当然，如果你鼻子有问题，恐怕应该还是给耳鼻喉科医师做一个比较彻底的检查会好一点。活化3叉神经脑区是不是？对。好，那当然有一些睡姿也要提醒大家的，比如说大字型睡姿，双腿弯曲或枕着手睡，睡觉的时候嘴巴开开的，趴着睡，高枕睡姿跟双手交叉在胸前，都是会让你睡眠不够深沉的睡姿，所以要提醒自己不要这样子睡觉，对不对？那当然大家如果对小朋友那个睡觉会打呼的话，还有很多的疑问的话，可以在市面上搜寻赵医师的这一本新作《担心打鼾，孩子健康拉警报》，你就可以解决你的困扰了。今天非常感谢2位专家提供这么多宝贵知识给我们，谢谢。然后谢谢观众朋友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